收回来的餐具太脏怎么办？没关系，有我们的浸泡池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升级款的浸泡池，是一个304的不锈钢材质，全体都是。然后呢，我们是做了一个隔开的一个处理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我们有2个水龙头，我们后面呢是有2条水管的，可以接上热水跟冷水。那到时候的话，我们是可以根据那个水温自己去调节的。好，然后第二来看一下我们的一个过滤网。当我们人工预洗的时候呢，假如说你看到里面的残渣太多，你就直接拿出来去倒掉，然后重新盖回去就可以了，两边都有的。然后经过第1遍预洗、第2遍预洗之后呢，就来到了我们揭盖洗碗机的一个主要清洗了。它是一个高压高温的清洗状态。当我们的餐具推到中间的时候，只要盖上，那么它就会自动清洗。当餐具清洗完成，我们就拉到旁边的一个工作台，可以看一下我们的这一个碗筐。它这种的话呢，是可以擦餐盘还有碗的。然后我们下面的话呢，是有一个平时用来放小杯子啊，或者是刀叉、筷勺之类的。然后当我们餐具收回来之后，因为工作台只有1个嘛，我们可以把这些收回来的餐具，不管是脏的还是洗完的，都可以放到我们的这一个折叠台的下面。这就是我们新的洗碗机3件套。